舟行两岸飞白羽，亭立三生伴银狐。现在我所处的地方呢，是在小鸟天堂，这儿是巴金亭。我们都学过一篇课文，叫《鸟的天堂》。我们在直播间呢，也经常会朗读给大家。今天呢，和董老师一起把这篇文章读给大家。董老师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请坐。我告诉您啊，在您的正前方呢是巴金亭，然后呢左前方呢是一所小学，名叫天马小学。在您身后呢叫天马河。天马河的这个小沙洲上啊，400年前，当地的农民把一棵细叶榕种在了上面。没错，这一棵小树苗啊，长成了一片树林，独木成林了。对，您跟大家介绍一下。现在呢，这个榕树它的树冠的面积啊，就有20亩地那么大。据说巴金是在1933年的时候呢，偶然经过这里，看到这的景物呢特别壮观，写了《鸟的天堂》。其实“小鸟天堂”这个名字也是巴金提的，他是1984年的时候到这里题下了“小鸟的天堂”这几个字。没错，您知道他来这儿干什么吗？干什么呢？新会啊，也是梁启超先生的故乡。没错，他来寻访梁启超先生的足迹。对，是的。那我们就把这篇文章的节选读给大家。好，您先来。我们的船渐渐地逼近榕树了，我有机会看清它的真面目。是一棵大树，有着数不清的压枝，枝上又生根，有许多根一直垂到地上，进了泥土里。一部分树枝垂到水面，从远处看，就像一棵大树斜躺在水面上一样。榕树正值茂盛的时期，好像把它的全部生命力展示给我们看。那么多的绿叶，一簇堆在另一簇上面，不留一点缝隙。那翠绿的颜色明亮地照耀着我们的眼睛，似乎每一片绿叶上都有一个新的生命在颤动。这美丽的南国的树。船在树下泊了片刻，岸上很湿，我们没有上去。朋友说这里是鸟的天堂，有许多只鸟在这棵树上做窝，农民不许人捉它们。我仿佛听见几只鸟扑翅的声音，但是等到我的眼睛注意地看那里时，我却看不见一只鸟的影子，只有无数的树根立在地上，像许多根木桩。地是湿的，大概涨潮时河水常常冲上岸去。鸟的天堂里没有一只鸟，我这样想到。船开了，一个朋友拨着船缓缓地流到河中间去。第二天，我们划着船到一个朋友的家乡去，那是个有山有塔的地方。从学校出发，我们又经过那鸟的天堂。这一次是在早晨，阳光照在水面上，也照在树梢上，一切都显得非常明亮。我们的船也在树下泊了片刻。起初周围是静寂的，后来忽然起了一声鸟叫，我们把手一拍，便看见一只大鸟飞了起来，接着又看见第2只、第3只。我们继续拍掌，树上变得热闹了，到处都是鸟声，到处都是鸟影，大的、小的、花的、黑的，有的站在树枝上叫，有的飞起来，有的在扑翅膀。小船向着高塔下面的山村流去的时候，我还回过头去看留在后面的榕树，我有一点留恋的心情。昨天我的眼睛骗了我，鸟的天堂的确是鸟的天堂啊。好美的一篇散文呐！没错，好美的一片山水呀！好美的一棵榕树啊！我们代表新会人民，欢迎大家来到新会做客，
来欣赏这里的美景，是的，来到鸟的天堂。